去，不要太在意，就算也还有太多的委屈，委婉的人待续，无所畏惧，来吧，赴一场未知的旅行。哦，不在乎别人说什么，自己抉择。哦，每一次倔强的背后，都有个声音在召唤我。我相信昨天的昨天都有它的意义。哦，只要你也永远坚信。哦，所有的美好一定不会缺席。多么美妙的不期而遇，我相信明天的明天也会充满惊喜。哦，只要有你一同经历。哦，三生有幸遇上你，我的幸运。哦，感恩所有的命中注定。哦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这次是我的原因，我就不应该带你来跟他道什么歉。你要生气，你得抽我2下，别生气。我抽你什么呀？我想抽他。现在就回去抽他，走。行了你，怎么办？现在弄成这样，现在该想怎么办的应该是他。哎，我爸已经看清他的丑恶嘴脸了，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没有机会再出现在生活中了。胡觉，你看看，你等着啊，等我好消息。爸，你都看到了吧？太不像话了，您的面子都不给啊！他今天做的确实挺过分，他太过分了，就没有他这样的，是不是？但是现在晨晨在里头不依不饶的，他爸也觉得面子挂不住，他非要我们把51解雇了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？他有什么好不依不饶的？骂人的是他，泼酒的是他，他现在有什么好发言的？不找他慢慢不错了，他还不依不饶的。何觉啊，你是真的不知道我为什么要结这门情吗？我知道您不是为了这个公司发展吗？知道就好。那接下来你应该清楚怎么做。不是爸，我们公司发展没有他我们一样发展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让我跟他在一起，那不是要把我逼疯吗？就算你最后没有跟晨晨走到一起，我们没能多这个友军，也不能因为51而多一个敌军吧，对不对？51最近在几次事情上的表现是很不错，我从内心来讲，我是不想解雇他的，但是不能因为他而伤了我们陈家的和气。这么做太不值了，你说呢？对您来说是不值，但是对我来说不是。我认识11之后，我其实重新认识了一遍我自己。我现在对金钱、对幸福、对责任感有了一个新的认识，我有了一个概念。我以前我整个生活就是混沌的，我对世界根本就看不清楚。我现在刚刚才能一点一点看清这个世界。为什么要解雇11啊？他说的话都是真理吗？啊？为什么他说什么话你就听，我说什么话你不听？那我说的话是不是全是废话？因为他没说，他只是在做，我只是在看。我们不能因为晨晨无理取闹，把11解雇了，没道理啊！你要是这么说，我今天还非得让51走不可。我绝对不会让你跟他在一起的，是不可能的。我没有让谁给我建立世界观，这都是你什么都别说了。你的一切是谁给你的？啊？要是没有我们的家族公司，你现在什么都不是。你没有资格来反对我，你也没有资格来选择自己做主。马上让他走，马上，立刻。不可能。
侯娟，我估计我还没把话跟你说得够清楚。你现在拥有的这所有的一切，全是我给你的，包括51在内。跟安保公司签合同的是我，付他薪水的是我。我现在随时可以解除跟他的合同，根本没必要征求你的意见。你的意见对于我来说，什么都不是。你是不是觉得很受伤啊？啊？我这么做不是为了想伤害你，我是要让你明白一点，什么叫现实。你的未来我都已经替你安排好了，你只要照着我说的一步一步往下走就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不要。你不要？你不要什么？你是连家族的继承权都不想要了，是还是不是？如果我要像一个牵线木偶一样任你摆布，我不要。如果让我跟你选中的女人结婚，我不要。如果一切都要按照你的想法来，我不要。我感谢你的养育之恩，我以后一定报答你。我感谢你给我的一切，今天我如数奉还。来，给我腾个地儿，马上去你那睡。什么事没那么废话啊！我要离开公司，离开侯志荣，赶紧！什么情况这么突然？不突然，早就该这样了。如果是因为我，别闹了啊！我跟侯志荣的事儿，跟谁的没关系，啊！赶紧回去收拾东西去。回来了，哎，我煲的汤，喝点汤不？不在家吃饭了，以后都不在家吃饭了。哎，你怎么说话的？怎么了？又跟他爸吵架了？这次比吵架更严重。他说，他要离开他爸，出去闯一闯。天哪，那怎么可以？他没有这个能力的。你知道吗？他从小他就没有受过苦，你说他就这样一个人到社会上去，他怎么受得了的？他受不了，自然就回来了。放心吧，就是闹闹小孩脾气，坚持不了多久的。
是，哎呀，他呀就是打小就任性。放心，这2天我会尽全力照顾好他啊！别哭了，别哭。那回头你帮我好好劝劝他啊！哎，好。张姐，这个家里其实我最舍不得的就是你啊！你别难过，我出去之后好好混，我肯定早点回来接你啊！不是，每次跟你爸拌了嘴都没事儿，这回怎么会就弄成这样呢？你我爸他不讲道理，现在。其实也有我的责任，他为了维护我，跟侯总闹僵了。对不起啊，张姐，别难受。等一下。等什么呢？去收拾东西啊！再等一会儿，没准你就改变主意了。不可能改变的，赶紧收拾吧。行，那我收拾东西了。你连这个也带走啊？你不打算回来了？这个放这边我踏实啊。给，我给你收拾的换洗衣服。嗯，好。哎，这些拿着。哎呀，这我不可能再拿侯志荣1分钱了。这不是侯志荣的，是我的，拿着。更不能拿了，你赶紧留着自己买东西，别给我，别给我，我有的是钱。拿着。你不拿着我生气了啊！拿着，啊，拿着。好了，不哭了。舍不得你。没事。你要回来啊！哎呀，我出去好好挣钱去。不哭啊，乖啊。我走了，张姐。好。走了。走了。走了，张姐，先别担心啊。哎呀，这些歌没有一首能匹配我现在的心情。什么心情？开心呀，高兴啊，感觉自由，感觉很放松，我觉得很洒脱，很潇洒。你真那么高兴吗？特别开心。如果你后悔了，我现在掉头回去还来得及的。不可能，没有可能，往前开，不要停，不要犹豫，右转弯，一脚油门冲到底。行，那你就先高兴着，以后有你受的。什么情况啊？几个人给你拿一下。熊孩子，叛逆期没过呢吗？离什么家出走啊？这是，服了。带这么点啊？阿姨也来了。哎，什么情况啊？你这招谁惹谁？怎么太草率了？我要跟侯志荣划清界限。早该这样了。房间好了吗？好了，都给你空出来了啊！
但是你别嫌弃啊，跟你那豪宅可比不了。定金都带来了，会嫌弃你？拿着，滚！拿着，滚！我撒了啊！你就是傻，塞钱就有钱烧的你，败家孩子，走了。走吧。侯总，张家来了。啊，跟他说我马上下来。好的。哟，张姐，这么晚了怎么来了？我睡不着。所以给我煲汤喝。谁给你煲汤喝？什么汤啊？凉瓜猪肚汤，去火的。正好喝。不是给你煲的，我给侯爵煲的，还没来得及喝，就搬出去了。他没说他去哪儿吗？没说，什么都没带。那谁跟着他们？跟着的，亏得有11跟着。哎，我说你怎么就一点都不担心呢？啊，我跟你说啊，他这回搬出去，跟他以前出国留学可不一样。那时候家里可是他的坚强后盾。张姐，着什么急呀？这孩子啊，他是身在福中不知福，他在外头遇到麻烦了，受气了，他自然就回来了。哎呦，你怎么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这么说话呢？啊？哎，你说你们父子俩有什么话就不能好好说吗？有什么事不可以心平气和的好好商量吗？非得这么一天到晚就这么吵。你说他妈妈在天堂看见你们俩这样，他怎么想？喝吧，把汤喝了，你自己好好想想。我先回去了。
位不好意思，我们已经打烊了。猴子，要按你这么说，你爸现在真的已经是可恨到无可救药了。你看吧，但凡有一天他真栽我手里，我绝对帮你好好惩治。那是我爸。开个玩笑，我就帮你过过嘴瘾。你爸多强大呀，哪轮得到我惩治人家是吧？那个话说回来啊，你这离家出走离的是不是有点太彻底了？多一双袜子都不带啊？今天这是11在我身边，我跟你说不方便，要不然我衣服我都不带，我光着屁股撒丫跑来，我什么都不沾他的。哎，刚吃完，别恶心人好吗？你这撒丫子，接下来该想干什么呀？开公司啊，明天开始我就筹备公司，然后你也帮我注意点，先帮我招点人，我可能前期需要个几10个员工，然后明天我就找高级写字楼，我就开始租办公室。行，我听着都吓人。你看我这饭馆不大吧？我这么小个饭馆，你知道做起来费了我多大劲，吃了多大苦吗？你还招几十人，你真敢说呀？你本来就是吃不了苦的人，你还是……你别废话，瞧不起谁呢？真不是泼你冷水啊，猴子！你别看那些人说什么白手起家，你以为真是白手起家吗？你起码你得有个启动资金吧？你干这行的起码得先有一电脑吧？我这反正没电脑，你不能上街抢去吧？钱不是问题，啊，不是问题，钱在哪儿呢？什么呀？玉。哪儿来的？我妈的。猴子，那你什么意思？你是要把它卖？特别值钱。猴子，那个，我觉得不至于吧。这个因为毕竟是阿姨给你留下的，还挺重要的，你赶紧收回去。那个，要不行的话，什么呀？我就暂时抵押出去，我周转一下资金，对吧？下个月买回来。不是，我说认真的，你要实在不行的话，我把我。你把你什么？你有玉啊？我把我玉这方面的关系人介绍给你吧。我给你问问啊，你们家大厨好像有亲戚干这个的。天哥，哥，来，有事问你。转。你上次是不是跟我说过你家有个亲戚是干什么玉石买卖的？哦，你说的是我亲哥，他开了一个收购收藏玉石的店，啥子事嘛？亲哥，那还行。好了。你哥这次捡着了，啊！你跟你哥说，我这有一块上好的玉，我押给他，先给我押个500万。500万？500万？那必须得你们亲自拿给他看才行哦。不是，你帮我问问能押多少钱？那我把丑话说到前头哈，我们哥这个人呢，有点怪兮兮的。什么叫怪兮兮？就是性格有点奇怪。他有句口头禅噻，哎呀，凡事都要讲个缘分。他呀，只要看得顺眼的人，随便说啥子都可以；只要看不顺眼，哎，随便你做啥子，理都不得理你。哎，这就是一个有钱人的性格。你得了吧，这听着不靠谱，你赶紧收下来算了。收回去咱想别的办法。是缘分啊！走吧，咱们去看看去。那我把衣服换了，我们就出发。现在就去啊？去啊，我节约用钱呢。你得了吧，你这大晚上的，人家肯定睡觉。算了。不睡，白天不开门，晚上才开门呢。你看看缘分。你等等，这去不了，你赶紧回去，我还有事呢，晚上今天去不了，明天再说。那我给他打个电话，跟他联系一下了。那个猴子，我觉得吧，事情不一定非得这样吧。想好了。哎呀，放心吧。来，喝点汤吧。啊，谢谢，你坐。谢谢。11啊，我有个事要跟你说。说吧。我从智荣建设出来之后，我准备自立门户，跟我爸划清界限，我什么都不沾他的。
但是现在还有一个东西，是让我跟我爸有联系的，就是你的合同。所以呢，我准备在我这2天拿到钱之后，我去跟你公司直接签你跟我1对1的合作关系，我让你正式成为我的人，怎么样？没那么复杂，我的合约里规定要保护的人是你，所以无论你是侯爵还是小侯总，都一样。哎呀，好呀，看到你这么靠谱，我就放心了。来喝点汤，来。薄荷我刚喝过，给你的。都是缘分。红姐，早。早，马总。来。哎，听说了吗？小田辞职了。这下你们就不能再拿我八卦了。什么事儿的事儿啊？上周末下班前做了交接就走了。啊？怎么那么突然？什么原因呢？听说是个人原因。现在的女孩子啊，太随性。哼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正忙，请您稍后再拨。Sorry。您好，您拨叫稍后再拨。Sorry， 您好，您稍后再拨。Sorry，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cannot be reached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正忙，请您稍后再拨。Sorry， 您拨叫的用户正忙。Busy now。哎，你好，那个田敏在吗？你是？我是他公司的同事。啊，我有东西要给他。他搬家了。搬家了？那什么时候搬的？3天前。哦，前面2、3个铺子就是我哥的铺子了。哎，那个他哥那儿他哥把这点生意，想办法把他支开啊！大表姐，那个天哥他哥哥吧，不太喜欢女的，不是他那个店嘛，不让女的进啊？还有这种规矩啊？是啊，我咋个不？你是吧？啊，是，对，是。我们哥年轻的时候好像遭受过感情的重创，一般都不见任何女性。哎，那太惨，特别是美女。他见到他就啥子都不会说，太惨了，太惨了啊！你放心，我们在里面能。哦，到了，就是这，很快。哦，就是这里了。来，很神秘啊。哎呀，没事，这是我们哥自己的铺子，安全得很，在外面等一下吧。啊，我来把门关了。哥，你们都来啦！哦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们哥就是神神秘秘的。哎，哥，这个就是我跟你说的我们那个老板，我们的老板的朋友。你好，怎么称呼？叫亮哥就是了。亮哥。您看看啊，我这一块玉现在能值多少？
门啊！啊，开门，开门！开门的好东西啊，翡翠，冰种，帝王绿啊。东西不错吧？那你说我这个现在能值多少钱？现在这个市场价格呢，差不多可以卖30万。30万？也还行。这市场现在不太景气吧？景不景气呢？差不多就是这个价格嘛。不过呢，东西是好东西，没有必要出手嘛。玉啊，它就是讲个缘分。既然到你手里，为什么要把它出手呢？啊，留着它呢，有个念想，而且以后啊，还有大把的升值空间呢。他呢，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现在身无分文，就剩这一个东西。哎呀，哥啊，平时他们对我还是可以的，你就帮个忙噻。我要是有别的路啊，我也不舍得把我妈留给我这东西当掉。既然你能把它拿到我这里来，那证明我跟他也有缘分。要不然这样子啊，我给你10万块钱，你先把它压在这里，半年之内有钱就把它赎回去啊。实在不行，拿别的东西来抵当，我收你一点点的利息，你看怎么样啊？这个好，这个好。行啊，那我就先把这东西放在您这儿，你帮我好好看管啊，我是肯定会把它赎回去的。你们可以走了，到时候钱我打到你卡上啊。要得，那我们就走了噻。哎，走，先装好。谢谢。走，大哥，我们走了啊。站住！手头的东西哪儿拿的放回哪儿去。抠。谢谢。长真香啊！秦国的，还吹牛呢，还500万。说了市场不好嘛。哥，我走了。好。哎，你哥全不权威呀？哎呀，那个鉴宝栏目都让他去当评委，他硬是没去。你说他专不专业嘛？人生啊，就是浮浮沉沉，他到我这沉沉。你进去干嘛了？卖什么东西了？卖什么呀？他哥那有2个项目，我考虑一下要不要投资一。大项目。既然这钱投资不出去，我就给你交个房租吧，不能白吃白喝你的。滚蛋！真不要？你本来就是白痴啊。行。的用户正忙。
谁呀？小敏，你让我进去，啊？你走。我告诉你，你为什么要辞职呢？啊，你跟我说呀，你为什么要躲着我呢？我现在不想见你，我不想跟你说任何话，你走好吗？你要是不让我进去的话，我今天就守在这儿，我哪儿都不会去的。你哪儿都别想走。你到底怎么找到这儿来的呀？你自己看，我是通过手机定位找到你的。我都找到你了，你能躲到我到什么地方去啊？小敏，啊，开门，开门！没事儿。你知道吗？你这么不辞而别，说走就走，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我以为你出事了，吓得我一路上胡思乱想。马勇，你现在走得太远了。看到你现在变成这个样子，我真的很心疼你。但是我不可能再帮你了。我无法面对我的良心，你知道吗？我不能再帮你了。我知道，你都是为我好。我行，不用再帮我了，我也不需要你再帮我了。但是你答应我一点，小敏，你答应我哪儿都别去，你就留在这儿。我求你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马勇，你不是曾经跟我说过吗？也要带我远走高飞的，你就听我的手吧。小敏，我说过的事情我一定会做到，你相信我。我求你了，你不。你这2、3个月你就不要来管我的事儿了，好不好？我怎么能不管呢？我怎么能不管你呀？你就不能为了我们你放手吗？小敏，我为什么要放手啊？我凭什么我要放手呢？为什么非要我放手呢？为什么呀？我们的生活，我们的未来，我有错吗？把我该拿回来的拿回来，我有错吗？我告诉你，我不会放过他，我要他崩溃，明白吗？崩溃！我要他崩溃！没睡啊？睡不着。哎，你相信星座吗？星座？我不太懂星座。不过小时候我妈教我看过几个星座，什么天狼星啊、猎户啊、织女这些。以前他们工作忙，经常不在家，我就一个人坐在阳台上看星星。现在雾霾这么严重，根本看不着星星。我以前老看星星，但是我不是看星座，我是找我妈。
我爸告诉我，我妈没死，说我妈变成了星星在天上陪着我。我每天就在家找我妈，后来买了望远镜，天天看。你说我当时要是不学设计，我们祖国就多了一个伟大的天文学家。那今宵决胜无人共，卧看星河尽一明。哇，夜晚阳台数星星，1颗2颗3、4颗。有文化。啊，谢谢你陪着我啊。你觉得这么做值得吗？追逐远方的梦，听风吹起了想象，如果有一天你是方向，泪光映出点点星光，沉睡在海中央，只盼有一天不再悲伤。那里有花，带着希望奔向远方，那是幸福，是最美好的新篇章，那是